耳闻梵音清流，眼观禅画妙境，体会格言意趣，验证生活受益，字字流露自信，句句智慧结晶，进入自我正觉，悟出人生真理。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《老人言》。修净土法门的念佛人，一生精进念佛，就是想在临终时能自在往生到极乐世界。如果临终时对这个世界还有留恋，舍不得家亲眷属，放不下五欲六尘，可能就会遇到障难。那么假如在临终业障现前，不喜欢佛号，不让人助念，该怎么办呢？让我们聆听今天的答疑解惑。修净土的念佛人，临终业障现前，不喜欢佛号，不让人助念，应如何处理？有些念佛人虽然一生念佛，临终时却贪生怕死，对这个世间还有贪恋，不舍得离开家亲眷属，放不下财产等身外之物，如果听到阿弥陀佛就讨厌，再不肯让人助念，这种人死了之后依旧在六道里面轮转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提高警觉，平常对生死这关一定要看淡。换句话说，人绝对不是只有这一生，有过去，也有未来。生死只不过是一种自然的新陈代谢现象。明了这个道理之后，生死就像换衣服一样的自在，一丝毫恐惧都没有。对于世缘也要看淡，绝对不能留恋，因为这个世间什么都是假的。人老的时候就要想到我快要走了，应该如何处理我的后事，这样心就放下了，会走得很自在，念佛也会很得力。念佛人临命终时，冤亲债主还会来找麻烦，说明我们这一生修行的功夫还不够，要时时刻刻提醒自己，一定要认真努力。平常要懂得消业障，防止临终时业障现前，才有把握往生。一般人没有把握往生，临终一定要靠善知识护持，有真正善知识照顾，冤家债主就不敢靠近，但要找真正修行人才行。哪些是真正修行人？绝对没有丝毫私心。如果
还有自私自利、名闻利养、五欲六尘、贪嗔痴慢，就敌不过魔掌。如果这个人聪明正直，神明对他都尊敬，不敢伤害他。这个人在王者身前守护，王者的冤家债主也不敢接近。但这样的善知识很不容易找到，所以最好的办法是依佛陀的教导，平常就要培养自己的真诚、清净、平等、正觉、慈悲心，临终时魔障就不会现前。自己认真努力去做，要求自己，求人靠不住，别人只是一个助缘，自己要有真因才行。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下一集我们将讨论关于念佛、拜佛、听经或忏悔时会伤心流泪是什么原因的问题。欢迎您继续收听，我们下期再会。远消三障诸烦恼，愿得智慧真明了，不愿罪障悉消除，世世常行菩萨道。